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飞。大家好，我是孟佳佳哥。这位同学就是这几天就在我家混吃混喝，然后我交房租好不好啦？交什么房租了？我交房租就是的喽。你交了什么房租？请问？用他的话说，我们两个这几天一直在浪费生命，浪费生命。他说他只是在换了一个地方打游戏，所以我们两个每天都在家浪费生命。虚度光阴，虚度光阴。哦，我成语又来了。哇，我的成语进步了。虚度光阴就是也确实是难得，我们去年一年就没咋聚。没有，去年我们一起待了半年嘛。秦风旷之间。对啊，但是那个不是这种虚度光阴的待，所以在那个时候就非常的怀念，想说什么时候能够在家打打游戏啊。是的，做做饭啊，做做菜啊。那天给他看了一个做韩餐的一个视频，哇、简直发现了新大陆，我跟你们说。是的，我们两个都没有做过，我觉得这个叫什么新的四方形的紫菜包饭。是的，看起来特别特别的好吃。所以呢，其实我这些材料是我提前就已经买好了，然后就没有想到这位女士她正好了就在家，然后我就也感兴趣。对，也感兴趣，她就特别想吃，我说好，那我们这个就来做一下。我是泡菜汤做的非常好，她是泡菜炒饭做的非常好。哎，泡菜一家人。还有一个手抓饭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做一个紫菜包饭。那这个紫菜包饭是四方形的，跟那个圆形的是不一样的。其实有点像那个紫菜三明治啊，对对对，那种感觉。对对对，然后我们今天就准备了一个生菜，当然不能少了这个紫菜，紫菜，然后两根黄瓜，对，然后还有这个午餐肉，然后还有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好吃吧？这个，然后这个是那个金枪鱼，同温枪起，然后还有狗狗哒，是这个一盒子狗狗哒，还有这个金枪鱼，什么叫鱼 ？blue blue， 没有金枪鱼酱，然后还有准备了一个香油，芝麻香油，然后还有一些芝麻，等下拌到饭里面，拌到饭里面的，其实撒在外面，撒在那紫菜的外面。请问他怎么粘住？放一点口水再靠缘分。然后等一下，其实还有一个非常重量级的，就是它里面那个酱，如果没有那个酱，它没有灵魂。你告诉我，你这一生吃了？请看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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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我来算一下，现在三月份，四月、五月，谁需要？月八月还有五个月，谁需要啊？把地址甩给我，我给你削一点，分销一下，分销一下。这个半年肯定吃不完的，你这半年，我觉得你这辈子都吃不完，还是半年的。这个叫什么？蛋黄酱，这个牌子的我觉得最好吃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现在打开了，这是真的。我跟你讲，从今天开始，屁吧！我明天打开也是从明天开始，它的截止日期就是8月31号，我8月30号打开它还是。有仪式感一点，就像剪彩一样，就像剪彩一样。个非常好的。我们现在先去洗黄瓜、跟煎鸡蛋，还有煎这个午餐肉。好，这三步是需要用到厨房，其他的只需要用到我们的手。对，反正现在就是有需要这些东西嘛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，好，九样东西。哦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米饭。哦，对，米饭，白米饭在煮。好，好的，走吧。叮，我们现在来切这个 span 大块，这样切。这样子的一片，我们是不是三个人一人两片？这边花枝条也是没谁了。他最猛，大力女选手，大力他最爱吃这个东西了。把汤汁沥出来，好，终于用上它了。你要放多少呢？要不先放一半吧。我给你打包点回去。
哇哦，好像那个 cheese， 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够了吧？你觉得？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！这么大一桶，超像油漆。紧接着就是把饭拿出来。哎，我觉得我先拿出来也行吧，先拌一拌吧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也是。我来尝一下，好不好吃？颤抖了，开始。真的太好吃了，我的妈！是米饭，要放一点盐，一点香油，一点点就好，一点白芝麻。OK， 我上次来你家扣了我两次米。哦，那就要吃米饭，然后就是要切黄瓜的时候，黄瓜，我们来切黄瓜，别切那么薄，好吧？好的。反正我们吃不完就可以敷脸，然后先放在这个盘子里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完毕了，米饭和这个，我把准备好的端出去了。好，我觉得都不用放油，鸡蛋不用放油，鸡蛋要放，可以少放点油煎鸡蛋，因为这个会逆油出来。逆油，逆油而上，逆油。What's your English name?我知道你的英式内 Flora， 我突然想起来练习生的时候你跟我说，哎呦，哈，你看吧，没事，我不嫌它脏，也不知道这一块是谁吃的，应该是娇娇吧，把它煎一煎，突然听到好像仓鼠的声音，把它煎到有点黄黄的，嗯，焦黄色就可以了。煎这午餐肉千万不要放油，嗯，不然煎的会很腻。你要流口水吗？对，真的很好吃。好像我们两个兔子在啃萝卜了。嗯，哇哦！你要不要煎鸡蛋？好，兔子煎鸡蛋还不错，鸡蛋让它来煎。你别这样说，然后突然就翻车。一般想到这种时候都会翻车。对，要煎成这样子。煎成这样子最好吃，嗯，已经散发出来的很香了。哇，这个是我练习生时期每天都在练习。你还记得他们到超市禁止我买？禁止，禁止我买午餐肉。每次一下单，想说这谁呀、啊？到底是谁订的午餐肉？怎么每天都有？就是你。OK， 可以了，好香好香。那煎三个鸡蛋哈。其实煎完鸡蛋可以用那个纸把油洗一下。来，看看孟家煎鸡蛋。不用放盐吗？这个我觉得不用，可以不用放盐，因为其他的就是都够咸了。我觉得我可以放面了。来一个，确定吗？我不可以。我怕酱。一二三，喂。对对对，对对对。你要爆汁的吗？还是不爆汁的？不爆的就没有了。那就把它压上。我就拿一纸，拿一张那个纸餐纸，好不好？干嘛？水吧。这一片油。人家的荷包蛋都是用那种煎荷包蛋的机器，就一个圆的那。外在不重要，重要是好不好吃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三个荷包蛋结束。一个臭逼样，一个诸葛亮。嗯，好的。好了，我们的东西准备齐全啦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开始来包紫菜包饭了。我们两个的手 也都洗干净了。是的。什么数学题？四个，我们先这样包，再这样包，其实就剪一下就够了。尝一下米饭够不够味道？我觉得米饭不够，可是呢，它有它跟它还有它，就是够咸。其实够咸了是吧？那你来操作，我来给你放佐料。不平摊。你不能这样，不是这样子，把它捏成泥。只是把它铺开 ，OK？ 我看他那个大妈就是把它捏成泥的，好吗？谁紫菜包饭是这样的？你把它弄成正方形啊！我想拥有午餐肉跟这个午餐肉跟金枪鱼，你是想拥有这两个是吗？嗯。你不要泡菜了，你单独嚼一口泡菜。好。那里边好丰富啊，一看就是富人家的。这个太多了，拿回去一点。就这样吧，没关系。黄瓜是吧？那鸡蛋去哪？鸡蛋放到黄瓜上面呗，这就是贪心的人想要的东西太多。好，不是这几个都太好吃了，然后你还要再 spam，
我就放一片嘛。来吧，你刚刚那一步 折起来，然后走往下。好的，我觉得我可以放两个，你可以置。人家真的很咸耶，我跟你说，你是想这样吃吗？一个不，他在这上面你要给他来一刀啊，你还要再来一刀啊，你要来一刀他才可以吃啊，这样子为什么直接不可以吃呢？那就全漏了呀。那行，那你等一下，那我们就先拿那个保鲜膜包住它咯，然后再切。对，我看那个上面是这样子的，因为让它紧实一点。第二个完成了，他包在三明治也是同样，我看到还有人捡六个的，就有点不满意。我觉得你可以把黄瓜放到最后一个。不不不，你黄瓜放到最后一个的话，它会这样掉下来的，所以它一定菜是一定放在这里，饭是一定要放第一个。嗯，你先说吧，你要哪一个？我要这个菜，我放泡菜。我觉得 kimchi 上面还可以放点 kimchi， 不会太多，我想要 stem， 那还要放一个荷包蛋。你刚才咽口水。这边看起来好好吃啊，我的妈呀！你哥，我刚刚在旁边听到声声，一下，两下，三，这好像我们以前。我们每天1000块在买早餐吃的。1000块钱有我们的料那么足吗？没有没有，就是一坨饭里面放了几个这个，然后放了 几个黄瓜粒儿，然后就没得了。哎呀，快点做完吧，我真的好饿呀！要不他也给我做一模一样的吧。OK OK。你看我的，就到头来我的最小。谁让你只放那一个啊？好，三个，我来切我的。哇！我不是看到新世界了吗？哇！简直了！看起来好好吃啊！我的妈呀，哪个是焦焦的？我要吃焦焦，哪个是焦焦的？我要。爆浆了，爆浆了！好，我们就先吃这两个吧。快快快，佳佳快来！啊，看起来好好吃啊！我的老天爷啊，快看一下，妈妈咪呀、啊！哇、哦！不管了，我不管了。哇，这太好吃了吧！我不管了。这个好适合那种给孩子做吃的去幼儿园，还是去学校。分友餐是吗？好好吃，或者说你去上班，可是你想要吃家里的东西，不想点外卖，然后你就可以包一个这个。其实我们的材料还可以再包一个，你们没有荷包蛋吗？好好吃，就有种很健康的感觉。我一口闷了，我们哥好像大老人，好 ，moment 甜。我们做这个花多长时间？10分钟。包这个只要5分钟，吃这个只用2分钟，整个过程最费时间就是煎蛋。我来公布一下，哪个比较好吃？你没有吃我的，对吧？但是因为你的有汤气嘛，我咬一下你那口，小口点，很多就有了，咬了我大半。好，我来公布，孟家的这个呢是没有放。泡菜的，然后还放的是午餐肉金枪鱼蛋，三个里面都放了蛋，都放了黄瓜，然后都放了午餐肉，米饭是必备的嘛。我的里面是没有放金枪鱼的，你的里面是所有的都有的，所以就是所有的都有的最好吃。因为你知道吗，缺了一点点金枪鱼，就感觉没有那种奶奶的鲜味儿。但是缺了一点泡菜，它就没有这种酸味儿。我的这个就是没有这个鲜味儿，你的就是没有酸味儿，它的最好吃。等会儿可以尝一下我的这个，所以还是都得放。都得放。那你的这个里面，只要是塞点金枪鱼进去就好了。涂在外面一层。你说这样都鼓成这样了，6片的是怎么能放上去？我很是怀疑我们是不是不一样的紫菜啊。他放了肉层，他是放的是那种薄火腿片吧？他是这样。这里剪一刀，这上面剪一刀，就变成六个，就是1、2、3、4、5，我们只是1、2、3，加上你还没吃过吧？来，可以吃，一个人两个了。
对，你放点昌屁铺在外面一层，对，平铺。说实话要吃我还可以吃，怎么讲，我们是女艺人，真的很好吃啊。我知道了，哎，涂在外面表演一个，一定要有昌屁、哦、要不然没有灵魂，因为它昌屁还跟这个酱在一起呢。一定要有这个 mayonnaise， 巨肥的一个东西。从你家离开我再开始减肥，当时从那个铜人刮出来的时候感觉像油漆，你知道吗？我想跳到里面去洗一个澡给美白。小声那么大声吗？你说它能不能敷面膜，你试试。这个酱是精髓，要开始爆。我没有紫菜，但是我有绿菜。这是吃那个烤肉的办法，包起来。嗯，还是少了那种精髓，还是要有紫菜。我们俩特别像在做直播。对，我们两个在做直播，看谁吃的多。泡菜还是要跟金枪鱼在一起。人家吃播是不要发声音，不说话，听你咽口水声。从现在开始，不可以吃播。国家不赞成吃播，浪费食物。我吃完。所以你看我们多不浪费食物，佐料都给你舔干净，盘子都快舔干净。我还有一片菜，你还来？你完没完？最后一片菜完全没有了，我先下线了。你知道还有好多菜呢，还有一大包菜。不是，我是说我洗的。现在就可以给你把它全部洗了。不错不错。我刚刚留的这一半就是这个时候用的。好了，小助理去洗盘子吧，直接扔进垃圾。今天完美，非常完美，不错。嗯，还可以继续吃会想念的味道。嗯，我是在橙色软件上面去搜索韩国的食品店买的。你自己在韩国做过吗？我做过紫菜包饭。我也做过紫菜包，嗯，可是没有做过这种三明治。三明治是第一次，让我每次买那个蛋黄酱，要不就跟我说对不起亲，我们的日期马上要过期了，嗯，退单吧。要不这个没跟你说退单啊？不是，那个是可能临近一个月吧，就是那种，要不就是亲，我们这个可能要运输特别久，我每次需要它的时候，每次都是春节特别急，那算了不要了。然后这一次，我直接给来个大的。殊不知八月到期，但没有关系，没事，只要是谁需要我可以挖一点给你。挖一点？这哪来的方言啊，湖南口音吗？这是挖一点给你。今天非常非常完美，很开心，我现在饱到不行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又简单但又非常非常好吃，并会让人觉得哎，很有幸福感，很有新意，你厨艺还不错哟，嗯，的一个小菜谱。嗯，希望大家做出来晒出来啊。好的，晒出来啊，不要晒出来，要晒出来，要晒出来啊。一定要晒出来。好的，拜拜拜拜。下线了，下线了，太薄了，太薄了。